我就说玩朵莉亚的时候，为什么觉得很亲切？原来是这音效一直在拥抱我。朵莉亚晃珠鲛人的一技能音效，有网友发现像大小黄雷霆小曲。嘎哒嘎哒。谁又成想呢？之前还幻听雨蝶开头。这让我想起了西施的《续相思》，一技能爆破音效，像凤凰传奇的自由飞翔。庄周牧羊人回程音效，像泰坦尼克号主题曲。谁懂？玩这几个皮肤的时候，这几首歌一直在脑子里响。